青蛙现在都买一点回去煮菜。过年好多人，不知道卖鱼的地方在哪里，改天要来看看。樱花现在都买一点回去煮菜。那不是加点鱼油的，就这家炸的最好吃，大家都爱买这家。就炸的鱿鱼那些。你等下再来买啊。这是花生糖冰淇淋。人潮没有我们上次来那么多了呢。之前来。他刚有手打你。我走到干脆来这边吃就好了，就不用煮饭了。蚵仔煎啊，蚵仔煎那么多。我们上次是吃什么去的？海产啊，要不要买鱼啊？哎，今麦一个300，两个500，白包一个200，两个300，这个一个130，你也无输在你减这一个300，两个500，今麦个嘛会使。3盘250啊，3盘250啊。这个是吃气味的而已，这200啊。这一盘200，2包300。你要买吗？我去把它片一片就好了。你要买吗？我等下回来再看。我是要买这个煮汤的鱼。这一片剃下来的。这一片哦。立刻要吗？要。这个要不要？我有这个我给你，大家听来。有啊。澎湖的。本来过年想要自己做的。干贝酱，干贝加小鱼干。哎呦喂！来看看。蚵仔哪卖啊？晒口的。晒口的9张啊，这7张。1斤哦。他刚刚讲大篮的是70，大盆70。那好像是这个，等下我买一个回去配菜。100块。小姐要吗？要不要吃小姐？谢谢。啊，再来我吃。一个都100块。小姐要吗？螃蟹啊，那螃蟹用那个虾壳煮那个稀饭给你吃的。
那个贵妃泡饭，那个血氨的。上次跟他买中5000块，跟他买中5000了。这不能过。200块。你到哪里看？T，不是200就是2000。看看有没有打出 O 啊？好。因为我们看到有什么嘛？那就没中。这个 T 后面是 K 就没有 T 就 R 就没有了。我看会不会很臭？啊，2件都一样的，2件都一样的。5份。啊，这个了，就看它的臭度有没有湿。不错，你得快吗？在家里的90。爱家大概再多大一点。很合哦。就确认这些东西加了，归我们归姐。没有什么味道呢。要中午吃一口哎，我去打回来。没有臭豆腐的臭味。会出。还是我嘴巴有问题？差不多这间比较好，那种枣子，1斤60。要买吗？吃快一点就好了。他就问说有没有回去东港，看那个菜单。我看炸花枝100块，昨天就吃了200块。有炒石斑1度呢，年初2你吃的炒石斑1度。还有樱花加高丽菜的那些马蹄条呢。
这边就2间呐，一间是这个展呐，另外是前面的顺，不像东港好几间呐，这样比较好，比较没有竞争。热炒100啊，就一间就热炒100。这边呢？早知道中午来这边吃就好了。都不要煮那个葱油饼了。我应该也要今天来。有啊，今天来中午吃完烤肉，晚上来这边吃晚餐，刚刚好。然后这一间还是前面那一间的，这个就仙草蜜、百香果跟金桔柠檬，仙草茶。我买仙草蜜好了，鲜果百香和水果茶，因为甜的，来仙草蜜嘛，就百香那个水果茶。2个仙草蜜。这都是自己先炒干自己熬煮的。好，味道。2杯多少钱？2杯吗？2杯。2杯，刚刚100。然后水饮料分开装啊？分开装。然后水饮料看一下，红丝果也是要仙草，也是要金桔柠檬。总共2杯吗？不好意思，2杯，谢谢。有饮料分开袋，分开。仙草蜜1杯吗？1杯50。好，谢谢。来，看一下2个，你过来你购买。谢谢。我那边那边比较空。你要买吗？打在旁边上来购买买鱼，锅抓鱼跟海鲜卷。哎呦，不用先生小姐来看看了，快点要钱啦！来这过去来，同我跑干，我同我讲，来啥？有手干过，开包，这鹅更跟海鲜，1条20，你也要1包，我送你1条，会当套人买当多味。1条20，买5送1。买5送1。对。爱当淡无？咧就3条，这样那杯啊？半斤83，1斤2要多。半斤好啦。我去用那个锅子热过啊。半斤83哈，1斤200。看去盐酥鸡看多这样。3斤好吗？来230。来7张，谢谢。还有一只。
有啊。我想说奇怪，怎么找那么多钱给我？我想说，对啊，我说70怎么找那么多钱？今天的代客料理比平常还要多人，过年就是不太一样。上次卖鱼的摊位今天没有出来，鱼皮他们要不要回去凉拌？啊，那个虱目鱼，上次那个虱目鱼，差不多了啦，100块而已。家里还有一堆这个东西啊，看到都会怕。跟那个，这个价钱。350。一只350，还是2只？240。有肉还好的，有肉差不多价钱。我上次买那个黄金也是那个差不多那个价钱。现在比较少的那个是多鱼。1斤150，刚刚在那边看1斤70。我们下午记得好像是1000块，上次来拍的时候是1000块鲍鱼。等一下，可以播。这个比那个烤蛙还大颗啦，大2倍啦，难怪150。我买一个花枝，昨天吃的是花枝，一样，昨天1斤100，上次拍也是1斤100。1250。上次买那个虱目也在哪里？没有，虱目这边。是不是这一摊呢？
这里这一摊没错。旁边有个洗手的，我记得。今天过年比较少有人出来卖牛。确实。才1毛。华侨市场50块是没有处理过，那不一样啊。我处理过一磅，蛮难吃。来的时间太晚了，大家都要回去了。现捞朋友。黑锅，花枝比较小啊，对。很油，很油哦。我要多少？一包偌济啊？多少钱啊？你要买吗？你买这一块啊？我有收养啊，当收养啊，我有收养哦，我有收啊，收养我收甜甜啊，有点太甜了。回去洗。我对它收到新掉，我的人客拢要食只后，对它收到新掉。我煮个珍珠收地皮啊。偌济？牛奶配。我们跟我们那边吃的差多了。就是跟你买鱼买完洗手的。哇，连那个卖饼都收摊了。上次我们来买那个饼的啊，今天王记炸肥肠也没有开啊，我想说来买肥肠的。没有开啊，今天没有开啊。哪里有烤香肠的味道？对对。要不要吃啊？啊，连这个现捞现炸都卖完了。对。一条偌济？2只吗？要几条？2条好啊。要包啊，要吃？包起来好啊。
西藏嘛吼。有花生糖的。那今天买什么？我除了买2盒烫手的小卷之外，剩下就是炸的鱿鱼饺跟鹅卷、虾卷，还有2包麻花卷。可惜麻花卷那个影片在拍的时候不小心坏掉了，影片出不来。